英国阿达纳的机器哦，它已经五十几年了。那它这种我们通常称这种叫做圆盘机。那为什么叫圆盘机？因为上面这个盘子在调磨用的，它是圆形的盘子，所以我们把它称为圆盘机。那磨呢是上在这个圆盘上面哦。均匀吗？没有，先把它涂上去，大概涂布就好。均匀是由接下来哦，由这两根两只木头，你去把它调匀。好，现在差不多匀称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大家要印的呢，是北魏这一次排的，就是东海的求真、笃信、力行，全人的东海，只有你们这几位有。那日期我们也上了哦，2021年4月29日，好，今天的，所以这个。没有第二次的机会了，也找不到第二张，所以你们这以后网拍，对不对？有收入请捐给日新出版行。好，你们等一下要印的时候，轻轻的上一次墨以后了哈，在这个是我们的纪念书，右手拿着这个 logo 这边，然后重放进去，这底下有定规哦，把它从下面放进去以后，再往左推，推到底，全部把它放到底，然后轻轻的，不要用力，轻轻的压到位了以后，顶住了，然后再稍微用一点力，把它印出来。哇！那就是我们今天印到的哈，求真笃信力行全人的东海，2021年4月29日哈。其实轻轻压不是那么，你大概就是一次这样子，就直接到定位了以后再用力压一下就好了。哦，这种纸张印出来就很有魅力了。嗯，哦，它是那个凹凸感，凹凸感就出来了。其实印刷术有四种，是我们现在今天这些所看到的叫做凸版印刷，是那有凸版就有凹版，凹版印刷。嗯，凸版、凹版之外，还有一个平版印刷，就是一般现在人彩色印刷。那另外一个就是孔版印刷，就是网版印刷，就是我们印 T 恤的图案那个。这四种主要都是这四种。那凹版印刷是用在印钞票最多。哦，那在那种影印机、扫描机还没有发明以前，那像要印那种画报啊，那要怎么印呢？彩色画报？其实凸版印刷也可以做这样子的套色印刷。其实印刷的这几种方式其实都可以印出色彩非常鲜艳优美的印刷。请问这一个它要怎么把它用成那种铅柱啊？它就是刚才那个铸字机哦，它这个那它放在字母匣里面，那它有一个柱形就密合起来，刚好一个正方形。那铅液就铅炉里面灌进来，灌进来以后脱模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我们那种铅字。是直接把铅灌进这个字里。对。那这样不会铅不会粘在这上面吗？不会，因为它两种不同的金属。而且它其实看起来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其实它这个凹槽是有一点点斜度。它就滑出来，就不会卡住。对，它不会卡住，所以它外表面这里它是比较宽一点点，里面比较窄一点。原来是这样。对，是的，板雕的一个应用，就是因为一般的经典它不大会改变，它固定像《论语》啊、《四书》啊，
管这些固定的经早期的这些古典经典呢，它不大会改变，所以呢，它只要把木雕板雕好以后，那不管送到任何的地方，它都可以再复制、再印刷，哦，所以又不会错，然后板的保留也比较方便。所以木雕板为什么在中国会被大量的使用，而且流传很久的主要原因也是。学这个排版的时候，我们剪这些字大概20个字吧，大概剪了2个小时，就我站在那个字架完全找不到，找了2个小时之后排成这个板3天。师傅排，这个是老板帮我排的，20分钟。我学这个学了3，完全找不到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不知道常用字跟罕用字，哪一些在常用字，哪些在罕用字，所以我先在常用字找一遍，找不到我就去找罕用字，这样找了2个小时之后排成这个板3天。他就是用这种所谓的硬盘的这种状态呢，去将每一个字按照它的印表然后放置。所以他是要懂得去切音的方式去寻找这些文字，不像现在用波波摸的。这个就是一颗一颗的，就是注这一种的。谢谢。他这样一个字一个字一直跑出来，然后一行一行的，这个就是 monotype 的，他的头模就是像这样的。哦，哎，所以就是工序不同吗？对，工序不同，它铸出来是一个字一个字，所以才叫 memo 啊。那这个是铸出来是一排手指 line 线条的意思，这时候叫做 nanotype， 这个叫 monotype。这个是它的空间隔的那个行距吗？这个就是行距，它是这样子，也同时是撑着它。印的时候它才不会断掉。对，2008年的时候，我们要捐给文件会，文件会不要，不收，他们觉得不是什么文化遗产，还是不是？因为他们知道我们要做成公益馆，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。但是问题他问说，你这个大概要多久的时间？我说，最快也要20年，他一听20年，他早就卸任了。不要，20年以后他早就辛苦了。还好了。